画画人相见恨晚的画画秘籍，为什么大脑的创作如此震撼，而我们总是画得平平无奇？看完这几本秘籍，你的创作也会很耐思。想画好线条，有漂亮的线稿，就看这本线稿书籍的天花板；想拿捏素描速写，就看这本；画不好透视的，看这个就够了。轻松拿捏人体和动态，就看这2本。湿透这本就能解决色彩和光影。画不好眼睛和服饰，看这2本。画面构图不好看，看这本就够了。这些书的 PDF 都整理喽，还有各种参考，6版绘制、表情绘画、角色设计等。教绘画拿去随时随地进步，卷死你的闺蜜。